大家好，我是英子。现在正好是吃个嫩姜的季节，我买了几包这个嫩姜，用小刀轻微的把表面黄的呀那些东西给它清理干净，刮出来白白的，上面粉红的这个部分千万不要扔掉啊，千万不要扔掉，因为这个粉红色的部分是花色素泡在姜里边啊，会让姜越来越漂亮，变得粉粉的。清理干净过后，我们来给玻璃瓶消毒，水烧开后2到3分钟，然后我们拿出来室温晾干就行。用刮刀把这个姜片一片一片这样刮出来，不着急，慢慢刮啊。你也可以用刀把它切得薄薄的也行啊，这么撒一点点盐就行了，翻拌均匀，让那儿休息半个小时就行了。锅里面倒350毫升的醋，100毫升的水，还有120克的冰糖，没有冰糖，白糖也行。如果没有米醋，任何白醋都行啊。烧开过后，室温冷却就行了。半个小时过后，我们把姜片里面的水分轻微的挤一下啊，不着急，慢慢挤。锅里面的水烧开过后，把火关掉，把姜片放进去，所有姜片放进去，烫个10秒钟就好了啊。拿出来室温冷却，然后再把里面的水分给它挤一下，一定要把里面的水分挤掉啊。放罐里面浇上我们的糖醋汁，你看非常简单是不是？这样就做好了。我在这放了一个星期，你看颜色多漂亮啊！让我打开来尝一尝。薄薄的，非常漂亮，香香的，甜甜的，脆脆的，酸酸的，真好吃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。